什么？还可以继续给他们加压。绝世唐门166集预告：霍雨浩召唤亡灵大军，无数亡灵吓坏两大魂导团，为何圣灵教成为背锅侠？预告开始就是亡灵生物与魂导师团的大战的画面，无数骷髅兵、巨型憎恶等亡灵生物合围魂导阵地，整个战场硝烟弥漫。这些亡灵生物便是霍雨浩召唤的，他们个个实力强悍，甚至有媲美封号斗罗的存在。其实这只是霍雨浩的开胃菜，先给两大魂导团种下恐惧的种子。刚经历过霍雨浩的狙杀，仓皇撤退的两支队伍本就是惊弓之鸟，亡灵生物天生带着死亡压抑感，悍不畏死，源源不断的冲锋，最能消磨普通魂导师的心神。这里其实也能看出霍雨浩的战术思路，正面硬拼就算能赢，也必然付出不小代价，不如先用敌阶亡灵当耗材，更磨他们的心理防线。人心一旦慌了，溃败就是迟早的事。他们杀得越狠，亡灵回来越快。这里霍雨浩与唐武通立于亡灵大军之前，身后无数亡灵大军环伺，他们杀得越狠，亡灵回来越快。这句话就说明了为什么亡灵大军永远清不完，答案藏在亡灵半位面的底层规则里。这些亡灵战死之后，躯体被毁，但灵魂之火会回归半位面重组，只要能量足够就能反复凝聚。魂导师每开一炮都在耗魂力和弹药，可亡灵死多少都能补回来，完全是不对等的消耗。这招最狠的地方不是杀伤力，是绝望感。再精锐的部队，在这种死循环面前也撑不了多久。天哪，这是什么？谁敢哗变，杀无赦！这一幕无数亡灵军团怎么也杀不完。面对这一幕的日月魂导师惊呼声传出，就说明场面已经失控。连续的亡灵冲击下，底层魂导师早已精神紧绷到极限，有人心态崩溃，想要临阵脱逃。徐天元当场表示用杀无赦来立威，可是这一举动看似稳住局面，实则败局已定。靠杀无赦维持的军纪也根本经不起下一轮冲击，霍雨浩甚至都没出手，就逼对手在慌乱中自己犯错。预告这一幕，霍雨浩眼神冷冽，还要换一种手段继续给他们加压。看来亡灵大军的冲杀只是前戏，可以看到画面中霍雨浩已经凝聚出极致之兵，他要用极致之兵的力量来解决掉日月魂导师。混蛋，我全都明白了。预告最后徐天元怒喝，我全都明白了。其实他根本不明白，他到死都以为这场围杀是圣灵教在背后下黑手。自始至终，霍雨浩都没暴露过身份，而他召唤的亡灵生物又像极了圣灵教的手段，加上日月魂导师与圣灵教本就积怨已久，对方顺理成章认定这是圣灵教的邪魂师要铲除一己，黑锅稳稳扣在圣灵教头上。比起全歼两支魂导团，挑动日月帝国内部与圣灵教的矛盾，才是利益最大化。